眼前的这个男人名叫赵鑫，是将要亲手缔造出金海实业商业版图的掌门人。但此时的他怎么也不会想到，会因为一场意外撞见的车祸，而埋下一颗仇恨的种子，并在10几年后，为自己的家人引来无尽的祸患。 在赵家镇人的眼里，8年未归的混小子赵鑫，是实在在吃上了天鹅肉的翻身典范。这个立志要做出一番事业的男人，回乡的第一件事，就是替乡亲教训了霸凌邻里的恶棍。但是在亲生儿子赵甲第眼里，这个从天而降的父亲，则是让母亲常年以泪洗面的混蛋。我赵三金说话算数。 在村里欺负人的人，我不会让他好过的。你不要钱吗？今天你能吃多少，我就给你多少。爷爷，他就是赵三金吗？张嘴！我说，到这儿来领钱。30岁以下的1000，30岁以上的2000，60岁以上的。 5000，6000。二傻子，你不仅有，我多给你1000，拿着。你说这赵三金，他真给你挣这个钱？我听说他挣这钱大牢，出来之后就当我大哥。我只听说他出卖了一个朋友，还在那家破人亡里。你看新娶的那个小女朋。 就是那个人家的，赶紧抬！哎，爹娘，回来就好。啊，这是你儿子。我儿子长这么大了。啊，对了，这是冬草，以后呢，她就是你姐姐，你得护着她啊。儿子。 去，到你爹那儿去。快叫爹！哎，儿子，叫爹！哎，叫爹啊！这也不像赵家种啊！你这，照你像赵家种？都出去吧。 爹，跪下！你这干什么？我这刚回来。跪下！这下我是替你媳妇打的，你让他等了你整整8年啊！这下我是替你儿子打的，这些年别人都骂他是野种啊！ 这下我是惩罚你仗势欺人。我怎么了？你看一些，你瞧不起那家人，今天都什么态度？他们真没骨！家训全忘了是吧？啊，不为圣贤，便为禽兽。一个人要不克己树德，便与禽兽无异呀。 抄500遍家训，哎，小子，来，哎，小子，我能让你帮我个忙吗？周三金，你不会让我帮你抄吧？ 你怎么跟你爹说话呢？我是你爹，你得管我叫我爹。再说了，我也不能让你白干啊！啊？嗯，零用钱，暴发户。嘿，你个臭小子，你给我回来！臭小子！ 小子跑了！哎，吃啊！哎，我说啊，今天这个婚礼啊，取消了。啊！小赵假弟不知道，是不是这句暴发户让父亲生了气，才会让赵鑫在母亲期待了8年的婚礼当天，再次消失。 但一生为人清白正直的赵山虎知道，他们赵家对儿媳赵商红的亏欠，恐怕是这辈子都还不清了。哎，那天多难看呐！就是啊，9夕都坏了。我说，哎，贾弟，孩子，贾弟，我让你道歉，家教啊，贾弟，这还得了了？这孩子。 小弟，给。你进来吧。到这儿了。 妈，对不起。小弟儿，妈不是怪你，但是你以后可不能这样了，啊！你要记住一句话：每逢大事儿，有静气。 我知道了，妈。每逢大事，有静气。走过的、逝去的，终将不会回来；留下的、记住的，一直都在心上。从呱呱坠地开始，我们从未停止过对梦的追求。人生唯其我为足，行动虽慢，命运多舛，但何曾见我后退半步？说了。你小子有天赋，又肯努力，这才跟我学了几年而已啊，就能过招已经不错了。老爷子，明天就要去海城上学了。好啊，那是我跟你爷爷见面的地方。小子，啥时候有这打算呀？海城政教所成立的哪一年？混小子，你骗鬼呢！1990年，你还是个5岁的小萝卜头。嘿，老爷子，这你都知道啊？你爷爷临死前给我去了一封信，让我替他来教你读书做人。既然你要去海城，那我就替你爷爷送你一件上学的礼物。 省得我死的时候下去，你爷骂我没教好你。收下吧。嗯。谢老爷子。 你爷爷啊，经常念叨过一句话：“人必有所持，方能有所成。”希望你呀，能够谨记呀。我会记着的。赶快收拾东西去吧。哎。 看来只能用奶奶买的卧铺票了。可是叔你没事，今天特殊，走。来让一下，来让一下，让一下。哎，哎呦，不好意思啊。 豹子还没上车啊！我刚给他发了短信，告诉他我们在第一车厢。不过，我估计这小子是进不来了。不一定啊，这小子聪明着呢。 老板，后面有辆车一直跟着我们。魏峰，下去看看，看看谁这么不要命。是。近日，我市龙头企业金海集团以17亿美元成功收购海外某汽车公司100%股权。据悉，此次并购的成交额为金海集团成立10年内最大数额。我来金海已经5年了，金海的每个部门我都待过，从最小的职位做起，我走到了现在。这5年来，我感受最深的就是，这个公司给我灌注的信心、勇气和希望。金海是温暖的，我希望每个人都能以我是金海人而感到自豪。但是， 如果有人身在曹营心在汉，我定会麦城设宴以厚之。谢谢。各位朋友，还有后边的媒体朋友们，我在这儿呢，只说一句：我们金海呢，资金实力相当雄厚，想发大财的话，尽快跟我们合作。好。本台消息。 金海集团成立10周年庆典仪式今日召开，全国工商联多位企业家出席。金海集团董事长赵鑫公开向业界发出合作邀请，获得现场热烈响应。我叫程红雄，赵鑫，给我记住了。 资金实力相当雄厚，想发大财的话，尽快跟我合作。 秦凤年出狱了吧？出来了。去北京机票买了吗？买了。张三金，这一年过得太舒服了吧？ 但北上的事儿不能忘。小时候那故乡像梦一样摇摆，很多路走不出，还不是年少轻狂。我闯啊闯，跌跌撞撞，找不到亮光。其实我从心底要的是你的爱，无尽。你是我的光，你是我的光，指向远方。会曾经的过往，你靠在我的肩膀，云散开天晴朗。不管它银河多长，奔向太阳。你是我的光，永远的光，伴我远航。天空多晴朗，有你在我身旁。流星划过，许下愿望。你是我的光。